人喜乐。我是嘉义市召会的王杜延景姊妹。在启示录22:1，那里有神和羔羊的宝座。这个宝座呢，就说出神的心意。神渴望与人调和。罗马书8:28，还有我们晓得万有都互相效力，叫爱死的人得益处。神关切的是要与我调和，使我心思更新而变化，最终与他合并。我原是一个被职场工作所辱的人，虽然得救多年，但只是过着聚会的生活。因着发觉外面的人日渐在退化，但我的深处却若有所缺。我里面有一个迫切，我要赎回光阴。因此我进入了壮年班训练，借着教师的教导，使我知道新耶路撒冷是可以应用的。以往我所关心的是我的事，我的祷告是否得答应。在一次的祷告中，我的心责备我，你的口说主我爱你，但你的心却是远离的。我立刻向主认罪悔改，借着定时祷告，我主动地转向他，享受他不断的分赐，使我渐渐地脱离自己。现在我不再耽误自己，更能关心我身边的姊妹们，也累在放假期间配搭传福音喂养人。在这里我享受教师们丰富话语的书供，也借着晨星舞蹈建立了我规律的生活。加上以来各地教会的弟兄姊妹在一起住在一起同奔赛程，真是幸福。今日的决训对我是行动的开始，我也将我的余生交在主训练的手中，活在基督的身体里，做一个平顺的肢体，与我的弟兄成为活力棒，像亚居拉、百居拉与主同工，有负于神终极的行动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平安喜乐。我是台北市召会的石城淑华姊妹。以弗所书5:16，保罗说要赎回光阴，因为日子邪恶，所以我要明白主的旨意，渴慕赎回光阴。可以休前，我多年在职场中劳碌，沦为乏老的奴隶，被下至受捆绑，退休后又被电视机上网霸占。这些失去与神交通的日子，按神看都算不得数。直到我进入了壮年班，过着起居规律的生活，每天趁天未亮呼求，并默想主的话语，享受与主隐秘情深的交通，天天对准基督，利用下课的时间、饭后、走路或者搭车时，把握每一个可用的时间来读经。每个周末回到当地教会，与姊妹们配搭出去传福音、牧养人，也与同伴们一同到乡镇开展，不再虚度光阴，盼望在余生的年日里来讨神的喜悦，叫我每一天每一刻都过得充实而有价值。经过这一年的训练，我如同脱胎换骨般有了大的改变，在属灵生命上的长进可说是一年抵十年，已经远远超过了之前40几年属灵的经历。是壮年班让我赎回了被蝗虫吃掉的年日，毕业后我要继续过训练的生活，每天活在神面前，并且在召会生活中做活儿进功用的肢体。主若有呼召，我愿意出外到乡镇或海外开展，好得着更多的年轻人，使他们得喂养、被成全，使基督的身体得着建造。